咳嗽的发生呢，从它的病因来讲，主要有2大方面，一个是外感因素，一个是内伤。外感因素呢，有风寒暑湿燥火6淫之邪侵袭肺胃导致肺失宣肃，肺气上逆作咳。所以常见的呢，这个外感咳嗽有风寒吸肺型的咳嗽，表现出发热恶寒咳嗽、咳痰清晰色白舌质淡苔白脉浮紧也有风热犯肺引起的咳嗽，咳嗽气急腔作，咳痰色黄甚至难以咳出伴有口干口渴甚至有发热舌质红苔黄脉浮硕也有呢燥邪伤肺所引起的咳嗽，导致这个干咳少痰口干咽痒皮肤干燥舌质淡少苔脉浮而细这主要是我们说的这个外感咳嗽常见的症型。那么燥邪伤肺当中呢，又有温燥和凉燥的区别。那么内伤咳嗽呢，主要是由于饮食情志劳倦所伤，导致肺脾功能失调所以呢，它的临床的症型呢，主要有以下几个。第一就是痰湿郁肺第二个呢是痰热郁肺第三个呢是肝气犯肺第四个呢那么这是以这个实邪那么内伤咳嗽或者外感咳嗽反复发作迁延不愈呢，可以损伤脏腑，导致肺脾气虚引起的虚损性咳嗽肺气虚或者是脾气虚